看样子是要下雨啊，乌云密布，天都阴了。我操！天都阴了。村民那个小船去阳朔，就从这儿顺江一直漂30几公里，就到了。那边有码头，前面也有码头，水很清澈，下面全是石头，还有很多啤酒瓶。夏天来这里洗个澡，舒服的。好啊，不要乱扔瓶子啊，各位，不好不好不好。没事，顺这条小堤坝走走，心情很愉悦嘛，啊，很愉悦嘛。河里没有鱼了。他们说是被电的。你看，这水坝里一条鱼也没有。小花，你等等我啊！狗先回家。哎，别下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别跳啊！你可别跳啊！别跳，别跳，腿摔断了，别跳，别跳！啊，我从这儿走，看不到，太着急，他就往下跳。再给摔去了。哦，我回来了啊！你跑那么快，竹笋，看我发现了什么？竹笋。看他发现了什么？发现了竹笋，还有发出了叽叽叽的怪笑。呀，悄悄的，悄悄的，不行，味道太重了。太小了，太小了，味道太重了。松茸干炖老母鸡，太香了！关着门炖。小黄闻着香就过来了。他要是不咬兔子就好了。兔子太……兔子也可怜啊，还要也不知道还要跟我多久，给他送出去，找个好人家，昨天预约过了，有人要，我养不了兔子，
快成动物园了。太香太香了！天黑了，猫怎么还不回来啊？作业写完，搞晚餐，悄悄的搞晚餐。太香了，太香了！这是本年度最香的鸡。哦呦，这咋回事？不要放盐了，水锅撒一点小葱。OK， 我决定分你一点，因为今晚没放盐。小火慢炖，小火慢炖。小咪，咪咪，咪咪啊！天都黑了还不回来吗？要下雨了，从明天开始连下1周，桂林就是这种天气。刚晴了1天，是吧花？还好我们不住在江边，我们住在这个地上。兔子烤了1天火，1天没下车，1天没上厕所。兔子水泡蛮大的呀。在哪兔子？不是猫啊，都在那等着开饭呢，都是闻着香回来的。1天又混过去了。没办法，改天你把兔子送走啊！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哎呀操！哎呀，怎么搞这么多种子？你去吃草去了？别动了，一身都是。明天给你扫扫吧。明天下雨就不要去啃草了啊，就要吃鸡。大吉大利，大吉大利！不要去啃草了啊！一啃一脸都是。做一只懂事的狗，把这个小虎牙收起来，收起来。不要露小虎牙啊，会吓人的。这块肉多，给猫留着。等一下花肯定还找我，这块给花留着。这么能吃啊？那么大一块？这么吃不太健康啊，需要补一下中气。再等会儿，再看看，再等会儿。真香，真香。这绝对是35块钱的那种鸡，味道不一样，跟市场上买的那个冻鸡味道不一样。哎，师傅怎么跑走了？不会是我香太香了吧？鸡骨头不能吃啊！好，我也吃饱了，就这样吧。老充实的一天，
无聊。明年又要进入雨季了，要开始下雨喽，太阳就晒了一天，就晒一天，就晒了一天的，就没了。明天就赶集，早点起来去买一些年货。今晚这只鸡很好吃，总那么偷偷摸摸的也不是事儿哎，要不要搞点熟食啊？